你是否常常觉得脑海里有很多不属于我们的声音，或者觉得这种痛苦、无名的恐惧不知道来自哪里？我们觉得脑子并不清明，就像被夺舍了。这不是我们的痛苦，这是家族隐形忠诚的传递。比如明明你已经成功了，但每当你想要享受生活，内心总会弹出一个尖锐的声音，骂道太奢侈、太虚荣。又或者我们明明拥有了爱人的能力，却总在亲密关系里扮演那个卑微的、随时准备被抛弃的受害者。明明想去远方，但脚下却绑着沉重的铅球，那种说不清道不明的罪恶感。这种感觉有一个让人不寒而栗的名字：隐形忠诚。我们以为自己是自由的，以为自己在做选择，但真相是我们在替那些从未哀悼的家庭创伤支付我们生命力作为利息。在我们出生的那一秒，家族就递给了我们一份看不见的契约，这种只有生化层面的频率。如果我们的祖母曾经经历过极度的匮乏，即便现在我们的物质并不贫乏，我们的神经系统依然会运行那段不配得的代码。如果我们的长辈曾因为出头而遭遇横祸，那么每当我们即将获得成功的时候，我们的大脑就会紧急启动避险，让我们莫名其妙地搞砸机会。这不仅仅是心理暗示，这是表观遗传学的证词。科学家发现，创伤留下的化学标记会直接修改我们的压力反馈回路，让我们感受到那种莫名的恐惧，替祖先留下的惊跳反射而恐惧。很多的时候，这种痛苦让我们并不是在活自己，而是在恐惧中充当家庭系统的平衡木，为了维持病态系统的稳定，牺牲了自己的主体性，去填补那个名为忠诚的无底洞。我们要做的第一步是识别出那些潜藏在潜意识里的家族指令。这些指令通常伪装成性格，比如说受难指令认为吃苦是高尚的，快乐是有罪的，如果过得顺利，潜意识就会制造麻烦。平庸指令不允许自己超越父母，如果父母一事无成，那么孩子的成功往往伴随着毁灭性的心理代价。代谢指令成为了全家人的情绪垃圾桶，父母处理不了的焦虑、羞耻、愤怒，我们全都吞下，而出于隐形忠诚，会默默地认领。想要拒绝这些指令，我们要通过身体的感知，在大脑里建立一道物理的防火墙。这也是我经常引导来访者做的，去找到我们本自具足清明的3个步骤。第一步，标记信号源。当我们下次感觉到莫名的罪恶感或自我攻击时，停下来，深呼吸，在心里问自己，这个声音是谁的？去想想父母的表情，祖父母的叹息，我们能清晰地识别出这是外婆的匮乏感，不是我的。我们在大脑里开启了认知解离，一旦指令被看见，它的催眠效力就会瞬间降低。第二步，空间主权宣言。隐形忠诚往往伴随着身体的坍塌，站起来，双脚用力抓地，手臂向身体两侧极限舒展，去占据周围的每一寸空气，感觉我们的骨骼如何支撑我们的，感觉我们的呼吸如何在这方空间里自由流动的。这就是向本体觉发送指令，我拥有我独立的生命，我不是任何系统的零件。第三步，建立爱的替代路径。成瘾性的忠诚是因为害怕如果不忠诚就会被驱逐出部落，寻找生命里那些非血缘的高质量的链接，哪怕是一个能理解你的朋友，或者是安全的咨询关系，在神经系统下重新下载安全和被看见的代码。只有在安全的世界获得确认，我们的大脑就不必再通过受难去博取家族那个虚幻的认可。